哈尼蘸水鸡在云南溜达鸡的做法里应该是排到前3了的吧？满满一盆鸡肉，鸡杂全部用来做蘸水，上来米饭再浇上一勺鸡汤，绝了！嘴鸡情侣王登登，替你们吃遍云南。我们现在来到了云南的元阳梯田。讲讲，除了欣赏美景，这里的农家小馆也非常值得。阿黄，哇！你向我飞奔而来的时候太可爱了。你有主人吗？你为什么就从那边跑过来啊？这棵树长毛了，这个毛上面又长了一层毛。农家小院吃的蔬菜都是非常新鲜的，现摘的，姐姐刚摘回来。这好像是马蹄莲、茴香、生菜、葱。这只有直接从稻田里边捞的吗？对。蘸水鸡的蘸水不能算蘸水，这是一道菜，再浇上点鸡汤。蘸水里全都是鸡杂，还有一个完整的鸡蛋。别的不说，今天这顿菜就是新鲜，所有的菜都是从地里现拔出来的。鱼也是今天抓的，鸡也是今天嘎的。那个鸡油就在汤上飘着，有一种生了孩子坐月子一定要来云南的感觉。这可喝鸡汤吗？全是溜达鸡。鲜，这能算蘸水吗？这就是一道菜呀！鸡肉在里边蘸水都能再连带出来点肉。对，把鸡肉放在了另一道菜里涮了涮，有嚼劲。这个还算是白的鸡啊，它只有爪子是黑的，可能叫黑爪鸡。树毛衣炒鸡蛋，这个炒出来各种颜色，绿的、黄的，还有这是咖啡色吧。好香好香啊！全是鸡蛋的香味儿。我相信这个鸡蛋是土鸡蛋，倍儿香。树毛衣之前吃过一次凉拌的，跟炒鸡蛋完全2种不同的口感。如果凉拌的话，树毛衣会吸满那个汤水的味道，对，还会但炒鸡蛋会干一些，然后是鸡蛋的香味儿，好吃。太好吃了。树毛衣不会就是树苔藓吧？应该不会吧？反正我知道它也是一种菌子。哇，这个鸡汤你就喝吧，一个人能喝1盆。很少在云南吃到不是罗非的鱼，这小鲫鱼，非常的酥脆，非常的香，但是我吃不到稻花香味儿啊，那就有点高级了。它为什么要叫稻花鱼？它不应该叫稻田鱼吗？啊，好像它就叫稻田鱼，对不起，我说错了。这些小鱼据说都是种稻谷的时候放进去的，是不是没有长太大的呀？稻田鱼里边有罗非吗？不知道啊。不能吧？你想想，抓稻田鱼你要手抓吧？那罗非身上的那大刺儿，又酥又香。这种小的话，估计就是酥王了。酥。老板说你们多留几天吧，马上就可以下去抓稻田鱼了，因为马上要收稻子了。对，那个乐趣就更大了。我跟你讲，蘸水鸡顾名思义就要把蘸水蘸得满满的，相信里边的鸡杂已经腌制得很入味了。鸡杂已经被香料的味道包围了。元阳梯田不愧是世界级遗产的梯田啊！而且我们今天来的时候下雨，拍到了雾，刚刚下完雨，那个风就把雾吹散了，超级美。这个小白菜简直是嫩到骨髓里了，又是新鲜的，现拔现炒。像我们来到这边就没有找什么特别大的餐厅，就是找一个农家小院，点几个菜。你点好了之后，大概要等很久，因为他们要去地里现摘菜。其实不管吃什么，它只要新鲜的话，就会非常好吃，那个好吃就会 double。而且在元阳这边，你在路上走的话，会看到好多的水牛，还有那种特别小的，绒毛还没退的，超级可爱。因为这边稻田多嘛，所以水牛的需求量就很大。这边基本没有看到什么黄牛，黄牛可能都被吃了。我还看到了一样东西特别多，那就是蜘蛛。元阳这边是不是到了季节就会吃很多的花蜘蛛啊？这是不是吃花蜘蛛的地方？反正咱们在这儿见过花蜘蛛，别的地方没见过。对，口中的朋友们就像这样，把鸡肉放进蘸水里泡上一会儿，腌制它一下。哈尼蘸水鸡是哈尼族有大节日的时候吃的吧，或者是招待朋友啊，或者是喜宴啊。对，好想去参加一次哈尼族的喜宴呀！以后一定会参加上的。对啊，不敢想能吃到多少好吃的。不敢想，大家看见2个外地人在喜宴的桌子上狼吞虎咽，会是一种什么样的场景？在云南，每个季节来元阳梯田的话，看到的景色都是不一样的，有纯绿色的、金黄色的，还有天冷的时候天空映在水上的颜色，超级美。这顿3人消费230。